这个视频搞不好会被一些商家骂死，但是我还是想说，这段时间咳嗽的孩子一定要忌水果，忌水果，忌水果。家老二啊，从9月份开学咳嗽到前几天，中间是胸片也拍了，血也验了，什么鼻腔镜也照了，小儿推拿也搞了，就是断断续续好不了。什么抗生素类啊、止咳类啊、化痰类啊，甚至有的医生给按变异性哮喘开一些那个睡前吃的那个药，每次的检查都是啥问题没有，吃喝拉撒都正常，精神状态也很好，那就是跑跳的时候要咳几声，晨起半夜也要咳几声。说实话，带2个孩子，我觉得也算有一些经验了嘛。咳嗽的时候肯定是生冷的不吃，糖果不吃，但是水果，孩子们爱吃嘛，我就会在太阳下晒热，或者在温水里面泡热再给他吃。就以前感冒咳嗽好像不影响，但老二这次的咳嗽好像就是一吃水果马上就要咳，隔几天好一些了，再吃就再咳，反反复复，真的很崩溃。医院里面贴着说咳嗽的时候要忌这忌那，我还很自信，觉得我带2个孩子这么久了，自己也快成半个医生了，哪有那么夸张？这次我是领教了。果然严格忌口没几天啊，啥药也没用，完全好了。所以家长们真的是一定要听劝啊。